上一次突如我将家满门的那个男人重生了，他在了结我的时候，他才发觉自己的情感，所以他站在奈何桥边求了不要来世，只求此生重来一遍，好好珍惜自己喜欢的人。但他不知道的是，他站在奈何桥边求阎罗王的时候，我就在他的身后，他求我也求，我求的不是他所求的一生一世双人，而是求他所求不能如愿。于是我便带着滔天的恨意重生了，重生在了皇上为我与四皇子赐婚的那一天。与前世不同的是，在皇上还未下旨的时候，我站起身，在众目睽睽之下缓缓跪了下去，声音坚定且有力，皇上，臣已早已有心悦之人，不是四皇子，是果亲王。殿堂中央，我无事调站起身准备领旨谢恩的四皇子脸上错愕的表情，安安静静地跪在那里。我不管高位的权宜男人是何目光，我磕了头求皇上成全。纵火一事，我不是没想过独身一人守着家人安安静静过一辈子，可是皇城脚下所有臣民都要听命于皇上，更何况是皇上早已忌惮的位高权重的景相侯府。自我及笄起，太后与皇上、京城各个权贵就已经盯上了我。我的夫君要么是皇上内定的下一任皇上，要么就是一个永远威胁不到皇位的人。与其要我嫁给我不熟悉的人，不如嫁给这位传闻中不能人道的果亲王。夏荷，你平日不是最喜欢跟在阿恒身后了吗？怎么今日突然提起喜欢朕的十三弟了呢？皇上的目光有些戏谑，看向坐在离自己不远正在品茶的玄衣男子。回皇上的话，萧恒哥哥与臣女一同长大，儿时同他玩耍的多了，就忍不住心生依赖。臣女从前也以为那就是大家所说的喜欢，可那日和宫夜宴，臣女遥遥瞧见过亲王的侧脸，臣女才知晓对萧恒哥哥的喜欢只是对长辈哥哥的喜欢。我能感受到来自高位的一道热切的视线，可我不敢停顿，那日遥遥一眼，臣女就已经倾心暗许，但求皇上能够成全臣女。哈哈哈哈哈！皇上听了我的话，忍不住拍掌大笑。他瞧向戴着半边面具的玄衣男子，白玉，我瞧着这小丫头倒是有趣的很。不知皇上拉长的尾音带着戏谑的意味，我有些忐忑，低着头等男人的回答。其实我选择嫁给果亲王也是有缘由的。上一辈子果亲王因为传闻一辈子未娶，更有甚者说过亲王好难色。我并不介意这些，反正是死过一次的人了，早就不期盼什么情情爱爱。我只是想报恩，而今日赐婚是必然的，皇上盯上我许久了，于是我主动求赐婚。于我而言，嫁给谁都一样，不如嫁给前世传闻中好难色不能人道的果亲王。既替他挡了传言，又可以感谢他在前一世的时候将我的尸首从萧恒那里抢了回来，按照我的遗愿将我的尸首火化，然后一把扬进大海里，满足我唯一的夙愿。不知过了多久，我跪的腿都有些没了知觉，才终于听到了男人清冽的声音。臣弟也觉得这小丫头甚是有趣。我如蒙大赦，在懵懂中领了旨，同果亲王一起跪在殿堂中央叩谢皇恩。磕头的时候，我透过宽大的衣袖悄悄瞧了一眼身旁的男人，清冷的眉眼竟有一丝疯狂的笑意，不知是不是我的错觉。我以为他只是瞧我可怜才在上一世帮我，可谁知新婚之夜，他猩红着一双眼将我抵在墙角，如失而复得的宝贝不肯放手。四妹，你怎么请求嫁给果亲王啊？你平日不是最喜欢四皇子了吗？他跑到哪里就追到哪里，怎么今日改了性子了？坐在马车里，二姐江秋月终于将心中的疑惑说了出来，可听着她的声音，我却一个字都说不出来，眼泪止不住的往下掉。我看着面前恬静优雅的二姐，关切的瞧着自己的模样，就情不自禁想到她一尺白绫吊死在江府门口的模样。怎么了四妹，好端端的怎么掉眼泪了？是不是萧恒又欺负你了？既如今你都已经被赐给过亲王了，二姐也就不遮着掩掩了，那个萧恒根本就是狼子野心，不是什么好人，如今你不喜欢了最好，二姐也好放下心来。江秋月瞧我这个模样，手脚不免慌乱起来，匆忙地从怀里摸出帕子，轻轻擦拭我眼角的泪，温柔似水的声音就在我的耳边，我控制不住投进二姐的怀抱，闻着她身上甜香的味道，一直悬挂的心才算踏实下来。江秋月瞧我这个模样，忍不住轻笑出声，都是要嫁人的人了，怎么还是那么爱撒娇？此生既与萧恒无缘，那么咱也就不再去找他好吗？答应二姐，二姐就带你去买乔南的糖人。感受到亲人的温暖，我也忍不住放松下来，听到江秋月的话也忍不住笑了出来。我离开他的怀抱，与他面对面，在二姐关切的目光中，我忍不住握住他的玉手，拿到脸边轻轻蹭了蹭，瓮声瓮气。二姐，我再也不会不听话了，从前都是夏荷的不好，我知道错了，不要再离开了，永远都不要离开我了。江秋月被我说的话整得有些摸不着头脑，见我与平日的模样大相径庭，只以为我是在外受了委屈，心中忍不住埋怨起萧恒，转眼瞧着我的模样有些心疼，反手摸了摸我的脸，然后将我拉进怀抱，在我的头上轻语，二姐永远都不会离开夏荷，二姐最喜欢夏荷了，夏荷永远都是侯府无法无天的四小姐。温柔的声音让我紧绷了一天的精神和缓起来，我忍不住合上双眼，静静享受这睡梦般的时刻。四妹睡着了，清朗的男声看着江秋月怀中抱着的女子，轻手轻脚过去接过熟睡中的我。或许是刚才在殿堂上精神一直紧绷着，如今放松下来应该是累着了，江秋月任由江东彻把怀里的人抱走。晚间我瞧着四妹都没吃什么东西，一会醒了怕是会饿，她瞧还嚷嚷着想吃我做的荷花糕，我先预备着，等她醒了就能吃了。昔日娇俏精怪的尚书小姐柳和倩，在面对江家四小姐的时候也忍不住温柔起来，她拽了拽一旁站立的江春周，朝着自己的别院走去。那我先替四妹谢谢大嫂了，让大哥帮着点，别像个木偶似的杵在那。江东彻笑起来轻声道。江春周木着脸白了一眼江东彻，随即反手握住柳和倩的小手，十指相扣朝着院落走去。啧啧啧，这能秀。江东彻艳羡的看着离去两人的手，撇撇嘴，你还说大哥大嫂呢，你和内江军府的温小姐怎么样了？江秋月跟在江东彻的脚步朝着夏荷的院落走去，听到自己心上人的名字，江东彻忍不住咧开了嘴，想要滔滔不绝，结果发现江秋月早已抛下他，大步走在前方。二姐，二姐，等等我，这四妹睡得可真够沉的。
江东彻用了气音喊着江秋月快步跟上前。我听着三哥的声音忍不住心如刀绞，三哥江东彻是整个大燕国从古至今头一位的少年将军，耍得一手好的红缨枪，带兵打仗的能力放眼整个大燕也是数一数二的。可就是这样一个如神奇般的战神少年，在前世落得一个万箭穿心身首异处的下场。那时萧恒已经当上皇帝，而江东彻也攻打邻国大胜归来，他一拢红衣，权威云秀站在大燕的正亲门下求娶开国将军温老将军的唯一的孙女温诗诗。可比赐婚的圣旨下的更快的是一道攻打蛮夷的圣旨。萧恒对着江东彻说，如若想迎娶温诗诗，那就必须要将大燕开国以来都未曾解决掉的蛮夷一族消失殆尽，不过不想领这道圣旨也可以，同意他将大燕的皇后休掉，也就是我即可。那种羞辱的话让江东彻气昏了头，他一甩衣袖，将一杆红缨枪矗立在地，跪在萧恒的面前，亲手拿那张圣旨，那张攻打蛮夷的圣旨。彼时我正被囚禁在景阳宫的地窖，不见天日。等我知道三哥的消息的时候，已经是他生死的消息。萧恒让他去攻打蛮夷就是一个陷阱。等江东彻驾着马举着红缨枪来到战场的时候，他大红的披风后面是一片空旷，那场战争只有他一人与蛮夷千军万马抵抗。我掉在地窖的上空，一双空旷的血洞感受到萧恒的声音，我望了过去，心中犹如千刀万剐，可我的依然没了眼睛。我想哭，可流出来的只有鲜血。好狠啊萧恒，你真的好狠，我江家从未亏待过你，你为何要将我江家逼进绝路？萧恒穿着玄黄的朝服，坐在不远处的椅子上，玩弄着他拇指上的扳指。他听着我的声音，缓缓走到我的面前，用手掐住我的下巴，强迫我看向他。我能感觉到他似乎是在欣赏自己的杰作，我双目的血洞。萧恒要张嘴说些什么，可是还未开口，他的触摸让我生理性厌恶，我忍不住呕吐起来，吐了萧恒一身。他狠狠扇了我一巴掌，我笑了，放声大笑。萧恒，你跟我没什么两样，你连垃圾都不如。你以为你坐上皇位就很了不起了吗？其实你跟路边匍匐的乞丐没什么两样。我能感觉到萧恒很生气，他硬生生地拽着我的头发，如往常一般将我的头按进水盆里。可还没等他继续施虐，小太监焦急的声音就从外面传了进来。皇上，皇上不好了，温老将军的孙女温诗诗她提着一把剑冲进了乾清殿。温诗诗，我终于有了意识，温诗诗是三哥自幼就爱慕的女生，她不能有事，千万不能有事。我被小太监放下，趴在地上，我缓缓站起身，靠着记忆抹撒，我停在离萧恒几不远的地方，我哀声求道，阿恒哥哥，算我求你，放过温诗诗，放过温诗诗。萧恒第一次见我这个模样，似乎是觉得很有趣，本来要外出的脚步停了下来，转身看向我，语气好似在思考，放过温诗诗。可以啊，那尊贵的锦香侯府的四小姐给我学狗叫怎么样？我已经顾不上什么羞耻，我知道萧恒是一个怎么样的人，不若温诗诗真的将乾清殿砸个稀巴烂，将一柄青霜剑指向萧恒的话，萧恒一定会杀了他。三哥就是为了温诗诗的安全去围剿的蛮夷，所以为了三哥，我也不会让温诗诗有事。我正要跪下去，就被门外的小太监的催促声打断了。萧恒没看到精彩的表演，有些不爽，啧了一声，甩了下衣袖就走了出去。再后来，我又继续被吊在地窖内，不过听的是你们的议论声，我知晓了温诗诗还活着的消息，是温老将军交还了虎符，并用自己一辈子的功绩换回来的。随后温老将军上折子请戍守边关，戍守那座被蛮夷疯狂骚扰的民不聊生的那座城，戍守葬了三哥尸首的那座城。四妹醒了，江秋月推开门就看到了静静坐在床上发呆的四妹。江秋月端着柳和倩亲自下厨做的荷花糕走了进来，发现自己的四妹充耳不闻，只一味呆呆望着床尾。江秋月将荷花糕放在桌子上，有些担心的看着床上瘦小的人。四妹自出生起就没了娘亲，爹爹因为丧妻之痛天天酗酒，兄妹三人第一次学着带娃，从小到大把她当个宝一样的供着。可谁知四妹还未及笄之时，便喜欢上了宫内最卑贱的那位四皇子。一个洗脚婢生出的儿子能是什么好玩意？可偏偏自家妹妹就是喜欢的不得了，所以兄妹几个也就只能顺着她。江秋月本以为今日四妹自请嫁给与世无争的果亲王是想开了，可如今瞧她这个模样，怎么看都不像是想开了。四妹，大嫂亲手做的荷花糕，快来尝一块。江秋月拿起一块荷花糕坐到床边，轻声哄道。突然的声音一下就打断了我的思绪，我猛地往后，惊恐地看着江秋月。看到江秋月惊愕的表情，我才反应过来，现在已经不是前世了。我意识到自己刚刚的反应吓到了二姐，于是我揉了揉眼睛，钻进二姐的怀里，感受到她身体温热的体温后，我揪起来的心终于落了地。二姐，刚刚我做噩梦了，可吓坏我了。江秋月也并没有多想，连忙用没拿东西的手拍着我的后背，摸摸我的头，捏捏我的耳朵，乖乖，摸摸毛，吓不着，摸摸耳，下一会，刚睡醒，饿不饿啊？大嫂亲手做的，你最爱吃了，大嫂真是疼你。从马车上下来就去做糕点，连歇都没歇一下。我闻到了荷花糕的香气，肚子情不自禁的响了起来，听到耳边二姐的笑声，我有些不好意思，我拿起荷花糕，看着上面的小兔子刻印，那是大嫂柳和倩特地找了木匠为我制的模具，就因为我最喜欢小兔子。我将荷花糕放进嘴里，还温热着，可想而知大嫂算好了自己醒来的时间，甜而不腻，入口即化，是她最喜欢的荷花糕。吃着吃着，嘴里混进了咸涩的味道。江秋月将我又流下了眼泪，连忙慌乱起来，拿出绣着荷花的青色帕子轻轻擦拭，瞧着眼前小人的模样，忍不住红了眼，语气关切，四妹，到底发生了什么事？可以跟二姐说一说吗？你今日流了好几次的泪，二姐看心疼。我看着手中的荷花糕，仿佛大嫂柳和倩和大哥江春周的模样立体起来。作为江家的大哥，江春周自幼就明白很多事情，他从不违逆祖辈的命令，从不按照自己的喜好做事，他牺牲了自己的人格，为自己的兄弟姐妹缔造了属于他们自己的乐园，只留他一人在外独挡那些风雨。前世传来图门的消息的时候，江春周很平淡，他冷静地将家中的所有奴仆遣送回自己的家乡，给他们足够多的银钱，在祠堂亲自打了自己七七四十九鞭，将除了江家主脉的其他宗族逐出江家。那时江夏荷就是我嫁给了萧恒，被关在地窖里，江东彻和江秋月都相继离开了。
所有的事宜处理完以后，偌大的府邸只有他和柳和倩。江春周看着自己的发妻正坐在他的身旁，温柔地注视着他。他咬了咬牙，红着眼拽着柳和倩走到了书房，在柳和倩的面前拿出纸张。柳和倩也不恼，他整理了衣衫，缓缓走到书桌旁，为江春周研墨，正如从前江春周为他做情诗那般恬静优雅。江春周拿出毛笔，看着自己一生唯一一次的任性正在为自己研墨，心中的痛已然不能让他出声。他发了狠，用毛笔蘸着柳和倩研墨的墨水，亲自写下休书，洋洋洒洒写得很快，似乎是怕自己后悔，写完直接放到柳和倩的面前，然后快速的转身，不敢看他一眼。可身后撕毁纸张的声音容不得江春周忽视，他回过头，猩红着眼，激动地把住柳和倩的肩膀，声音如濒临绝境的野兽在嘶吼：“倩倩，同我和离，你就不再是江府的人。”柳和倩知道眼前的男人在硬撑，他知道眼前的男人爱他爱到骨子里，可他又何尝不是呢？柳和倩缓缓抬起手，捧上江春周的脸，轻声叫着他的小字：“阿蛮，我年幼就说过，我柳和倩此生就只嫁于你一人。你同我年幼的承诺，你一直记到你弱冠成年。你肯挨32鞭，只为娶我为妻，婚后不曾让我受一丝一毫的委屈。如今对我而言，不是同你去死，而是同你到老。阿蛮，若是未来没了你，我会害怕。”江春周是一个刚毅的男人，可如今面对着自己发妻温柔的话，他忍不住流下泪。他扔掉柳和倩手中的纸张，将她拉进自己的怀里，紧紧抱住，一毫一刻他都不想放过。等到江春周放开自己，柳和倩温柔地注视眼前这个男人，牵着他的手来到正厅，看着桌子上印着皇宫特殊标记的精致瓷酒瓶，笑起来：“阿蛮，你还记得我们成亲的那晚吗？让妻在为夫君跳一支舞可好？”看着柳和倩翩翩起舞的身姿，江春周大笑起来，搂住柳和倩的柳腰，深情一吻，逗得柳和倩不禁红透了脸。柳和倩拿起酒杯，媚眼如丝，看着自己爱了一辈子的男人：“阿蛮，我们再喝一杯交杯酒可好？”江春周看着柳和倩，仿佛要将她的样貌狠狠地刻在自己的心中，接过柳和倩递过来的酒。两个人手臂交叉，一如成亲那晚一仰而尽。从皇上赐婚那日算起，距今日依然过了近一个月了，距离我大婚还剩下三天。整个江府都在红色的笼罩下，所有人都是喜意洋洋的。我直到坐在果亲王府的床上，都觉得自己在云端行走，整个人都是飘飘然的，耳边还回荡着二姐和大嫂的叮嘱。我还是有些紧张的，前世萧恒看我如仇人，从未同我行过夫妻时，前世皇后的名头扣在我的身上就像一个笑话，事实证明的确如笑话。我本以为萧恒会来闹事，因为失了我，他一个洗脚毕生的儿子有什么能耐，可又转念一想，一个洗脚毕生的儿子有什么资格来着。一想他那副吃瘪的模样，我就觉得好笑。我一直坐在床上老老实实，眼前只有红色的盖头和身上的红嫁衣。红嫁衣的款式不是现在正在流行的，是非常典雅的款式，针脚密密的，异常的贴身。二姐说这是娘亲做的，原来娘亲早就想到了自己成年以后的模样，一丝一毫都不差。我低头抚摸着柔软的布料，仿佛能感受到娘亲的存在。期间有个嬷嬷来为我送上一些吃食，所以我还算是怡然自得。在这片空间内，直到听到门被打开的声音，我情不自禁地抓紧自己的红嫁衣，有些紧张。男人的脚步声一趋一步，我还是不免有些紧张。直到被掀开盖头，我看到男人猩红的眼才缓缓怔住。我看着眼前这个传闻中温润儒雅的男人眼泪纵横的模样，有些不知所措，还不等我开口说些什么，就被男人一把抱住。我清晰地感觉到男人身体的颤抖，我不知他是为什么感受到他身下的反应，我才后知后觉反应过来，传闻根本不可信。那一晚我被男人强横又温柔地对待着，我在他的引导下害怕的情绪消失殆尽，只是耳边听着他如溺水的人呼救的哑声，一遍又一遍地喊着我的名字，我才反应过来他好似在害怕。我又想到前世作为阿飘的时候看到的情形，我有一个模棱的想法，眼前的这个男人好似一直喜欢着我，可是我现在不想要什么爱，我只想要萧恒去死。虽然我一直在果亲王府中，但不知为何我总是能听到关于萧恒的消息，不是他被派去星城执行任务失败被皇上罚了，就是他又去逛妓院被大理寺少卿发现了。我有些迷惘，前世的萧恒虽然在虐待自己的时候很疯狂，但是在面对国家大事和山河百姓的时候都是一趋一步，做得很完美，除了有一个被灭门的侯府四小姐是皇后污点以外，他就是百姓群众中口口相传的好皇帝。为何再重新重生回来还越活越回去了，我倒也懒得探究其中的原因，如今萧恒这般模样也省得他出手了，不过在这最后的最后一定要由他亲手了结他。在景阳宫地窖的那几年，我无意间得知萧恒的弱点，那就是他的生母曾经的洗脚婢居然还活着。我正在府中同张嬷嬷学习刺绣，说来惭愧，作为侯府四小姐再到皇后我都未曾学会刺绣。正当我虚心讨教张嬷嬷的时候，我的夫君萧伯玉从外边回来，张嬷嬷识相的退了出去，男人脱掉身上的外衫走到我的面前，一把搂住我，哪怕与他有了夫妻之时，在与他做些亲密动作的时候我还是会害羞，不过不会再像从前那般抗拒了。就是阿莲，我带你去一个地方。萧伯玉神神秘秘的样子吊起了我的好奇心，我任由他牵着我的手，一同大哥牵着大嫂那样的十指相扣。我跟着萧伯玉上了马车，看着男人目不转睛盯着自己的模样，忍不住红了脸，自己抬起手试图挡住萧伯玉的眼睛，可谁知他直接拉住自己的手，落下一个蜻蜓点水般的吻。我想收回自己的手，可谁知萧伯玉根本没有放开的意思，我也只好任由他牵住自己的手，心中的愉悦让我不容忽视。映入眼帘的是满堂的荷花，我捂住嘴有些讶然。我转头看向萧伯玉，他那副求表扬的模样真的很难让人想到朝堂之上温润儒雅杀人不见血的笑面煞神果亲王。为何带我来这？我心中有些发闷，娘亲喜欢荷花，在我出生之前就为我起好了名字，爹爹根本不在意孩子，他只在意娘亲，所以他对娘亲向来都是有求必应。可谁知我出生的那一日也是娘亲离世的那一日，
所以我对荷花的情感也是复杂的。我喜欢荷花，因为娘亲喜欢；我不喜欢荷花，因为是我的出生导致娘亲的离世。二姐曾将这封信送到我的手上，她说是母亲为阿莲亲笔写下的。我想着母亲喜欢荷花，阿莲也喜欢荷花，于是就命人布置了这满堂的荷花。我希望你能喜欢荷花。萧伯玉从里怀拿出一封信，郑重地展开，然后递到我的手上。希望你能喜欢这满堂的荷花，也希望你能喜欢自己。我接过那封信，手有些颤抖，不敢展开，担心娘亲是不是也曾后悔剩下自己，可又想打开这封信，因为这是我素未谋面的娘亲给我留下的。萧伯玉让我先收起信，牵着我的手来到了一艘船。萧伯玉平退了侍从，亲自驾着小舟来到荷花丛中。我闻着无处不在的荷花香，仿佛置身在母亲的怀抱中。我突然有了勇气，我拿出那封信，缓缓展开。娘亲的小莲，娘亲为小莲起名江夏荷，不知道小四会不会喜欢这个名字。娘亲在梦中总是能梦到你圆嫩白皙的小脸蛋，继承了娘亲的绝美容颜，我们家小莲肯定会是一等一的大美人。可惜娘亲没机会看你长大了，不过小莲也不必伤心，娘亲早就为小莲做好了从幼时到成亲时的衣物，衣物宛如娘亲，无时无刻陪在小莲的身边。小莲，没有了娘亲，自己也不必太过辛苦，哥哥姐姐们定会照顾好你的，因为娘亲早早就训练好了。娘亲好吧，早早为你置办了一切。小莲，哥是你爹爹，日后并不怎么理睬你，你也不必伤心。表面上他总是冷着一张脸，其实他比谁都在意你们兄弟姐妹，你多对他撒撒娇。小莲，日后的人生就得自己走了。其实娘亲最大的幸福就是剩下你们，娘亲不在了，就由你们代替我陪着那个冷脸老头子了。告诉他不必伤心，娘亲只是提前去布置咱们下一世的家了。小莲，若是想娘亲了，就去看看荷花，比你最近的那朵荷花就是娘亲变的。娘亲永远爱你，你是我这辈子最珍贵的宝贝，娘亲真的好爱你。不要怪娘亲不能陪你走接下来的人生，不要怪娘亲。我看着信纸上逐渐扭曲的自己，我都能想象到娘亲在濒临气绝的时候依靠在爹爹的怀里，一笔一画的写下这封信。原来我也是被娘亲爱着的小孩，娘亲从不怪我，我也从未怪过娘亲。离我最近的荷花突然掉在我的手心里，触手的温度仿佛是在安慰我，是你吗，娘亲？萧伯玉看着我掉下眼泪，有些慌乱，连忙从怀中掏出绣着荷花的帕子，像二姐那般温柔地为我擦拭着眼泪。萧伯玉从置放在小舟上的食盒里拿出荷花糕递给我，神情有些局促。小莲，我是第一次做糕点，可能会有些不足，但是现在用来垫垫肚子还是可以的。我看着萧伯玉手中的荷花糕上的小兔子，愣住，过了半晌接了过来，小咬一口，口中的绵密和葡萄干的甜一下子涌入了我的嘴里。正常的荷花糕是没有葡萄干的，但是我一向是甜，大嫂为了靠近我的口味就往里添了些葡萄干，那是大嫂的独门秘诀。我看着萧伯玉忐忑的模样，轻笑出声，这是我重生以来第一次笑，第一次发自内心的笑。我看着眼前跪在地上双手被吊起来的男人，只觉得有些脏眼睛。夏荷，你终于肯来见我了。夏荷，萧恒已经被折磨得不像人样了，他感觉到有人来，抬头看着坐在自己对面的女子，恬淡的模样刺伤了他的眼。这一世的他没了景象侯府的帮助，处处碰壁，谁都看不起洗脚婢的儿子，那种被人看不清的感觉又让他濒临疯狂的边境。他再一次下朝，看着周围正在说话的大臣们，只觉得所有的人都在议论自己，议论他的身份，议论他的作为。他被猩红蒙蔽了双眼，怒不可接地扑向一名大臣，把人家打得直接昏了过去。他站起身，看着周围围着自己的人，只觉得陌生、愤恨。不对，不对，这一切都不对。他可是皇上，谁敢看不起他呀？谁能看不起他呀？他可是这大燕最尊贵的存在。萧恒杀红了眼，他看到人就打，专往人的致命处打，直到皇上的贴身太监出来。萧恒看着眼前的阉人，眼中的鄙夷刺得他喘不过来气。他扫过围观的每一个人，然后张开双臂，哈哈哈哈！知道朕是谁吗？朕可是未来大燕的皇帝。是这世间最尊贵的存在，你们有什么资格看不起我？你们除了出身好点有什么了不起？凭什么朕的生母是奴婢就要低人一等？凭什么？萧恒的发疯直到皇上的出现才停止，他看着高高在上的父亲，他沉头再仰头看着广阔的天，只觉得一切玄幻得很，突然猛地一口血喷了出来。萧恒陷入了昏迷，等他再醒来的时候，就是萧伯玉将他悬挂在地窖中。萧伯玉明面上是一个与世无争的贤贤王爷，背地里却是替自己皇兄处置乱臣贼子的刽子手。而在乾清殿前自称朕的萧恒，就是皇上眼中不折不扣的乱臣贼子。夏荷，你不是最喜欢我了吗？我知道你和萧伯玉在一起就只是为了气我，我知道错了，你重新回来，我愿意和你重新在一起。以前我做的那些事都是我的不对，只要你还愿意和我在一起，我愿意给你皇后的位置，你还是我的皇后。萧恒看到我时，目光瞬间疯狂起来。我看着他洋洋自得，自以为胜券在握的样子，就感到作呕。而事实就是，我真的呕了。抱歉，你这个模样真的很像一个垃圾，令人作呕。我看着昔日自己喜欢过的男人，只觉得自己眼神不好使。你说什么？就连你也看不起我是吗？你有什么资格说我？萧恒很显然被我的目光刺伤，他迫不及待地想上前抓住我，结果被萧伯玉一个鞭子抽了回去，戳了他直吸冷气。我看着萧恒那副不如狗的模样，本想着的一切复仇都觉得没了兴趣，我觉得有些无趣，看了萧伯玉一眼。萧伯玉捏紧手中布满倒刺的鞭子，狠狠抽在萧恒的身上，一下又一下，很快萧恒就变成了一个血人。我闻着布满地窖的血腥味，有些恶心，但我还是强压了下去，只觉得无趣，但最后我还是要讨回一些东西。不过在讨回之前，我让人把萧恒的弱点，前世的太后，那位洗脚婢给抬了上来。萧恒看到躺在地上不省人事的母亲，瞬间像发了疯般的乱撞，他用那双布满仇恨的双眼死死盯着我，咬牙切齿，你把我的母亲怎么了？也没怎么，我只不过是敲碎了他身上所有的骨头，让他眼睁睁看着自己浑身没有一处好地方罢了，然后在他绝望的目光之下挖掉了他的双眼。
我命人拿出一个盒子，拿到萧恒的面前，缓缓打开。和你的母亲来一次最后的对视吧，让你的母亲看看她引以为傲的儿子现在是什么样子，是不是连狗都不如。我看着萧恒的模样，只觉得痛快。现在既然和你母亲对视结束了，那你的眼睛也没什么用了，也挖了吧。我抚着自己手中的刀刃，缓缓走到萧恒的面前，看着他惊悚的目光。我很享受，不必让阿莲动手，以免血液喷出来脏了阿莲的手，为夫来替你。萧伯玉接过我手中的刀刃，走到萧恒面前，耳边听着萧伯的惨叫声，我也只觉得有些无聊。在最后的最后，我命人用酒浇醒昏迷的萧恒，走到他的身边，蹲下身贴近他的耳边轻声开口，你母亲还没死，如果你想要他继续活着的话，不如学两声狗叫给我听听。听完我的话，萧恒瞪大空旷的血洞昏了过去，鼻尖环绕的血腥味让我情不自禁又干呕起来。我怀孕了，耳边听着太医的话，我有些难以置信，手轻轻抚上自己的肚子。回国亲王妃已经一月有余了，太医又仔细叮嘱了许多以后离开了。我看着和我同样愣住的萧百玉，不知道该说什么。萧伯玉看着我张了张嘴，可什么都没说出来。随即他将我紧紧搂在怀里，头埋在我的肩膀处，逐渐湿掉的衣衫告诉我萧伯玉哭了。萧伯玉长了一张比较清冷的脸，可是现在他红红的眼睛，红红的鼻子，瓮声瓮气说爱我的声音，只让我觉得很好笑。萧百玉很快就将消息通往了景相侯府。当外面吵吵闹闹的声音响起的时候，我还在哄一直止不住哭的萧伯玉，都给我让开，我是萧百玉的小舅子，我看谁敢拦我。嚣张的声音响彻整个果亲王府，让我和萧百玉都没办法忽视。我要起身，可萧伯玉不同意，他将我用毯子紧紧搂住，看着我只露出眼睛的造型后满意的点了点头，才缓缓抱着我走到门口。我看着一身劲装持着红缨枪的江东彻，正牵着一身月白色长裙的温诗诗嚣张的站在正厅门口和侍卫僵持着。权益的江春周一手拎着荷花状的食盒，一手搂着青色长衫的柳和倩，背过身假装不认识。乱黄色长裙的江秋月本来还无奈着一张脸，可他很快就瞧见了奇特造型的我，他的眼睛一下子就亮了起来，朝我招了招手喊道，四妹。听到江秋月的喊声，另一旁的众人也都看向了我，每个人的脸都是那样的生动鲜明。我忍不住全身颤抖起来，忽然的大手隔着毯子握住我，灼热的温度让我安心下来。我看着朝着自己奔来的众人，泪如泉涌。我看着不知何时落在地上的荷花，我抬头望望天，娘亲，你也在为我高兴是吗？娘亲，我也要当娘亲了。我无聊的抻了抻脖子，看着围在桌子旁激烈争吵谁来果亲王府照顾我的众人。随即一道青色的身影从门口出现，我看着萧伯玉手中的兔子形状的糖人，忍不住夸赞起他的手艺。我无视掉众人叽叽喳喳的声音，看着正温柔注视着我的萧伯玉轻笑，然后示意他低下头来，缓缓说道，其实你也是重生回来的。我说的不是疑问句，是肯定句。萧伯玉愣了一下，随即坐下来搂住我，耳边回荡着我此生都不会忘的话，不管几世，我萧百玉从始至终都只爱你江夏河。